有在外面处理过吗？会给人家那个敲骨的。那今天的感受处理跟过去敲骨玩的感觉是一样的吗？不太一样，我感觉是更放松一些。有没有解决到你的问题？有直接性的，就是眼睛的周围都已经解决掉了。然后刚刚是本来背跟腰这边好像有点酸，现在不会酸。对啊，有这么快的吗？怎么一下就不酸？就是这么快。找到问题处理它就是这么快。